嗨，大家好，欢迎来到 AI 观察员频道，我是小瑞，祝您今天拥有好心情。先来听两段音乐。再来听两段语音。Our souls are connected by destiny's elected. Through stormy seas, you're my clarity. Why was the matchbook sad? 记得 Bug 当在 GitHub 上发布时，小瑞填写过一个 Suno Studio 抢先体验的邮箱申请。昨天终于收到了 Suno 的来信，一个重大消息，他们的文字生成歌曲新模型 Chirp 来了，并且我们可以在他们的 Discord 服务器中免费进行语音生成以及歌曲创作了。虽然小瑞也体验过不少文字生成语音以及生成歌曲的应用，但还是被狠狠惊艳到了，这是一个划时代的产品。小瑞昨晚嗨玩了几个小时，分享给大家一点点经验。点击链接加入他们的 Discord， 需要先完成几个步骤，然后看这里的 Bark Beta 和 Chirp Alpha。 Bark Beta 是文字生成语音，就是我们之前了解过的 Bark 逼真人声会笑会唱歌的那个。 Chirp Alpha 是文字转歌曲，很强大。我们先来看 Bark Beta，输入斜杠可以了解一下这里都有哪些命令。生成语音我们使用 Bark 命令，点击 Voice 后面的空格，选择一个声音，这里没有试听，你可以根据它的描述猜想声音特征，也可以听听上面其他人的作品了解一二，或者逐个试试。描述里写着 Sing 的会唱歌，写 Laughter 的很会笑。 Prompt True 输入想要转为语音的文字，我试了 Bark 的几个命令，大致是生效的，也可以直接输入哈哈哈来让他笑起来，完成后回车确认，几秒钟后语音就生成了。Our souls are connected. A destiny selected. When the road gets tough, the journey rough. Hold your head up high, it's for the sky, the sun will shine. 声音一次只能生成12-13秒钟，注意要控制时长。下面的几个按钮，重新生成、保存声音以及下载 MP3， 这里还有 poem、joke、Fun fact 等命令，输入话题和声音，它就会为你生成一段诗、笑话或者趣事的语音。Poem 和 joke 有语言的选项，你可以输入 Chinese 试试中文。小瑞会把他们的命令说明页面贴在视频下方。我先告诉你，我喜欢上海滩。爱情像喜羊羊，你要跳脱不好快乐，两个人要携手相扣，敞开无烦恼。接下来我们来体验 Chirp Alpha 文字生成歌曲，输入斜杠 Chirp 回车确认，在弹出的框里输入你的歌词，也可以在下面输入提示词让 ChatGPT 写一段歌词。这里要注意，它一次最多只能生成30秒的音乐，所以为了让歌曲完整的唱出来，一次不要写太多。生成后我们还可以以生成的歌为基础继续生成，一会儿给大家演示。歌曲出来了。Staring at the moon, heart filled with thee. 第二首好好听呀，就是节奏有些太慢，四句30秒都没有唱完。我们来试试连续生成，点击这里的继续生成按钮，输入连续的歌词生成。等待的时间里，我们来认识一下这里的几个按钮。第一个，重新生成。星星的作用是投票你喜欢的那首歌曲，以及在生成连续音乐时，点击星星才会得到完整歌曲的下载链接。Tweet 按钮，选择一首点击后会获得一个可以在 Twitter 上收听的链接。继续生成的歌出来了，我们来听听是否会衔接得很好。这里是衔接点，因为前面的歌词没唱完比较明显，我又继续生成了几次，结论是整体风格是接得上的，但做不到非常完美。还有就是前奏间奏这些似乎是没办法生成的，所以还无法制作一首完整的歌曲，但是就片段来说已经足够惊人了。歌手的嗓音和唱功很棒，或者说相当真实。视频开始的那一首歌由 Discord 里面其他网友生成，我听了好多首，歌曲的风格、形式、旋律等非常丰富多变，这和以前分享给大家的几个歌曲生成应用完全不同。唯一的遗憾是目前不支持中文，不过音乐无国界，英文歌也可以玩起来哦。希望 Suno 团队有足够的资金支持，可以晚一点收费，等小瑞玩够了再说，拜托啦。好啦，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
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如果您认为我的视频有趣或对您有所帮助，希望您能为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感恩。